大家好，今天我们看一个粉丝寄修的电脑，华硕的。这个粉丝的纸条在包装的上面，所以我给他拿过来了啊。很简单，我们看一下，他说电脑开机，飞行灯亮，就是打不开，有的时候玩着玩着自动关机，就这两种情况。买回来没多久就有这种情况了，刚开始不严重，现在有点严重了。我们现在这个机子已经通过电了，通了电以后它跑 0.3。跑 0.3 这个考虑到它还有个电池的原因所以这个电流我们要把电池去掉才能看到准确的。但是这个机子是已经触发了的，键盘的这个开机键的这上面的灯是亮的我们给它拆开看一下里边哪里坏了。主板已经拆开了拆开了主板，我刚才上电发现这个机子还是跑 0.3。0.3 的话呢，这就确定了是缺电压缺电压我们给它量一下，看看哪个供电没有产生。像这种缺电压的，有可能比如说某一项供电没有出来，最常见的是 CPU 供电没有出来，或者是那个2级电压没有出来。我们直接给它插上电量一下现在已经上电了可以看到这灯都亮了。快速的量一下。果然是 CPU 供电没有产生。CPU 供电没有产生的话，我们一般量一下 CPU 的供电条件，大家稍等一下好，刚才我量了一下这个供电条件全部都是正常的，所有的条件都是满足的，但是它还是没有产生。我们量这个阻值对地阻值要判断一下，是不是短路或者是怎么样。看的话还是多少有一点的，不能因此就判断它这个 CPU 就短路了。但是我们用这个示波器抓一下吧，看看它有没有短暂的产生过电压。好，现在示波器已经调好了，我们直接给它上电试一下。好，我们看到这边是 0.32， 这边我们每格是5毫伏，然后现在这个东西是2格，我放大一点这个东西现在最高的时候跑到了2格，这个是起始位置，所以说它最高的时候产生了1伏，然后产生了1伏完了以后呢，它就马上的直接干下来了。所以说这个供电 CPU 的供电不是没有产生，是产生了的。产生了以后它这个机子后来又直接弄低了，这个很有可能就是 CPU 挂掉了。我们现在给它把 CPU 换一个试一下大家稍等一下，我们把这个 CPU 换一个。今天可能是 CPU 坏了Au détour de la rue somnolente que les fantômes du passé Goré, goré.
Et ton visage rempli de tristesse que par compassion tous les souffles caressent. Gorée, Gorée, au cœur de leur fracas rock, j'entends tes indociles vagues nocturnes murmurer la souffrance d'une époque où les nuits mouraient sans clair de lune. Au bas de tes murs fêlés par les ans, combien de reflets furtifs et ondulants me contemplent son voyage aux confins des monts Briva. Gorée, Gorée, quel trouble mon âme fut saisie quand sur le passage face à l'infini m'apparut le pavillon hors la loi, emportant toute ta fierté, toute ta joie. Arracher ton flanc maternel, plein d'amour maternel, ta chair par une injustice sans loi, fille exilée vers l'enfer des champs des cotons, égorée aujourd'hui, ton sol noirci par la peine, à jamais garder cette douleur qui t'enchaîne, comme te font ces larmes alentours de ton histoire prisonnière de toujours. CPU 已经换上了，我们现在给它接上电，开机看一下啊。成败在此一举。喂，直接来了啊！电流都跳这么高了，内存没有上，电流跑上去了。我们给它拼起来，简单的看一下啊。现在电脑已经装起来了，我们开机看一下，电流跑上去了啊，可以。进一下系统吧。OK， 现在我们已经进入系统了，看一下它的显卡什么东西都好不好吧。好，显卡960M 的可以，没有问题。CPU 换的是 i7。OK 的，没有问题。那行，那这个机子就修好了，是 CPU 有问题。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下期视频再见。喜欢的话点播关注，不喜欢也要点播关注，持续的喷，尽量别喷啊，开玩笑啊。谢谢大家，爱你们。